大家、哦、好，这里是阿润在的生活、哦。现在已经是晚上十点半多了，为什么还要做开箱呢？因为这里有一箱热辣辣的一名用品哦。那我来看看吧，它就是云界的这个六角速开穹顶哦，是非常令人期待的一个产品哦。 今天刚刚拿到，赶快就为大家做这个开箱吧。好，其实这一个袋子呢是非常大的一个、哦，但是呢又没有像那个乌鸡十三这么这么肥这么大个，不然长度呢大概也是一米多左右。你要谢谢这位叫做 L 卡大的这个朋友哦，谢谢。 好，首先大家看得到这个袋子吧，这就是这个六角穹顶的袋子喽，非常漂亮的一个袋子哦。这里呢有这一个锁扣，好，打开看一看吧，非常的期待。 好，一打开来看到的画面是这样的哦，就是整个这一个穹顶了。嗯，这里有一包那个就是标准的地钉跟那个封绳。好，就有一个这个绑带。另外一边呢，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总是这样子一个比较细的一个袋子。好，那我们来打开来看看吧。 哇哇、哦！其实要一个人把这一个六角穹顶打开来，也真的是蛮不简单的，蛮费功夫的。那我们来看一看吧。好，首先第一感觉呢，这一个穹顶真的是蛮巨大的，而且是非常高大的。好，因为现在是晚上。 其实有一点难看得出，但是它的色调呢，就是所谓的那一种卡其或者是沙颜色这样子的一个色调。好，首先我们来看一看吧。好，让我们来看一看，看到吗？这里就有这个挪克的标志哦，所以基本上它是一个六角形这样子的一个帐篷哦。 看一看，非常的高大，真的非常高大，应该是二点四米这样子的一个概念吧。好，所以我们看到呢，其实它的这个支架呢，跟那个 L size 就是大号的，叫舒开穹顶，其实是一致的。啊，就是这样子。这里呢有这样子的一个锁扣，嗯，这样子的一个啊推杆拉杆，就是拉好了就是这样子的一个锁。 哦，所以最大的特色是什么呢？其实它已经附带了两个窗哦，啊，这个是不可拆卸的、哦，那么，啊，这样子的一个窗，好，而且呢，怎么说呢？啊，这个窗是带有这个纱网的。好，有些人是晚上做这个开箱，所以那个亮度就比较有点困难。 好，大家看到吗？就是把它拆开来过后呢，后面就是这一个网纱。好、啊，这一个网纱它并不是那种非常厚的啊，就是蛮，其实也不是很薄的那一种，感觉是啊，质量是没问题的。好，所以看到里面呢，哈、啊，就是这样子的一个，跟那个啊大号或者是中号其实是一致的。 就是这些细杆的部分呢，都是这一种玻璃纤维。好、啊，大家看到吗？这一个不是补丁哦，哈、啊，这个其实就是一个烟囱的一个出口。好、啊，所以啊，如果去到像金马仑这样的地方，就可以用得上哦。然后看到吗？这边有很多勾勾环环啊，就是方便可以啊做一些拓展这样子的用途吧。 好，我们看到最上面这里呢，啊，这里就是中间的部分，它就有一个挂钩，啊、所以可以用来挂灯啊，还是什么这样子的情况。好，所以整个结构大概就是这样，所以它就带了两个窗，所以是这样子的，中间一个门，左右两个窗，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好，然后其他的总共就有四个门咯。 哦、大家看到吗？其实这一款这个 XL size 的这个六角速开天目，它是这种拉链款哦，它是用拉链的这个方式把这个网纱纱网的这个门或者是 TPU 的门啊，用这个拉链的方式来做一个衔接。好，我们再看一下这些细节的部分哈、啊、所以呢，下面这里呢也是一样啊，啊，就是有这一个绑带固定的这个绑带。 所以像刚才啊，因为由于阿伦才是在室内把这个东西展开，所以可能在营地的时候，可能先要下几个地钉，把一两个角固定起来，啊，再把这一个穹顶撑开的话，就会比较容易一些些。好，我们来进到里面再看一看这个穹顶的高度，啊，其实这个门的高度大概是一七零，所以像阿伦才一六七这样子的情况。 是像阿伦才这样子的情况，一六七刚刚好可以不用弯腰就可以经过。好，我们再看一下这个顶部的部分呢，应该是二点四米，所以阿伦才整个手用力的伸展呢，其实也不会碰到这个屋顶的啊，所以高度来说是不会有什么问题的。 好，这个穹顶的面积应该是，啊、呃，它的形状呢应该是四点二乘四点六米这样子的一个宽度，所以呢，它其实，哎呀，所以它其实呢就跟之前非常流行的那一个猫登海格或者是塔瓦的那一种。 啊、呃，四米乘四米的那一个啊、呃，穹顶的大小是几乎是差不多一样的，嗯，但是呢，这一个罗克的这一个竖开穹顶，它的设计就比较特别一点，它是属于六角形的，啊、呃，或者说有点像那个钻石这样子的一个这样子一个切面这样子的一个造型啊，所以呢是非常独特的哦，好。 现在轮胎呢也顺便把这一个 TPU 的这个门那个纱网的门接上去，给大家看一看吧。那这个是、这个、把这一个纱网的这一个门给它打开看一看。其实基本上呢，它是这样子的，左右的。 大家看到吗？这一个纱网门装上去的，它的感觉就是这样子的哦。看到吗？它都有这一个啊，它都有这一种啊雪裙的这一个部分，而且它是这样子有一个重叠的啊，所以它的防水性会更好哦。看到吗？大家看到吗？中间呢其实都有这样子的一个拉链，然后这个纱网的部分呢都是两层的，里面那一层呢都有拉链可以把它给拉开。好，而且它也附带了这一个绑带。 所以呢，就是在打开的时候呢，也可以这样子绑在旁边，就像是一个门帘一样。所以它的造型还算是蛮优雅的。所以门的部分呢，中间就可以这样子开启。好，这个就是它本来附带的，就是不可拆卸的这个窗的部分。所以可以看到这个窗，它的这个网纱是非常大的。啊，因为是窗的关系，所以中间是不能够这样子打开的、哦。 好，这个就是啊，用拉链款把它弄好的这一个门。好，这里呢就是这一个所谓的 TPU 门了。好，但是这个 TPU 门啊，它中间呢啊。 不像那个纱网一样可以有拉链打开，它是一整个整体的，都是由这个里面的这个拉链给拉上去的啊。所以整体来说呢，它的封闭性就比之前的那个挂钩的那种模式的那个门帘跟 T P U 门更紧密一些咯。好，我们再来里面看一看。所以呢，它的拉链呢都是这种啊比较粗的这种啊拉链，比较粗的拉链。 所以就代表啊，它就会比较耐用，不会很容易就啊，怎么说呢？不，很容易就会坏的那一种。啊，它是那种比较粗齿，那个齿会比较粗的那一种拉链。所以可以看到，这个纱网的这个门帘呢，就有这一些拉链，啊，它就可以把这个。 啊，这个网这个布给拉开，就会变成一个窗这样子的一个形式。好，拉链呢是从中间拉开，可以直接就分开两半的。嗯，所以呢，其实这里可以看到还有一些啥小,小小的挂点，嗯，所以也不太清楚啊，可能是可以用来挂灯这些吧。好，所以整个造型呢就是这样子的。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外面这里。 看到吗？在这个非常高的这个部分，我们就可以看到它的那个烟囱的这个部位咯好，我们再看一下这些细节的部分。我先把这个灯的亮度调暗一点。这些部分呢，其实就跟那个啊云界大号的那个竖排天幕是一致的，就是这样子的一个铁杆。下面呢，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啊这样子的一个形式。 再重复一遍哦，看到吗？它的这里就有这样子的一个收纳，这个绑带的这个一个小网格，嗯、然后下面呢就有这一个、啊、锁扣的部分啊。好，拉链，嗯，再看一下这个拉链，这个拉链的这个头呢，就是长这个样哦，大家看得到吗？是一个比较大的这样子的一个拉链的头，所以看整个。 是蛮顺滑的所以大家不用担心。好，就可以看得到里面呢，整体呢都是这个钛黑胶的这个涂层哦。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所以呃，好像只有一个挪克的一个标志，对吗？整个六角应该是只有一个挪克的标志。 嗯，但是这一些门帘的部分呢啊，都有这个挪克的标志，看到吗？上面的部分其实只有这一个地方是有挪克的标志的。好，大家看一下这些车工走线呢、啊，我觉得啊，都是做的蛮有品质的啊，所以这个挪克的这个车工阿润才觉得一向来都是做的非常好的。嗯，所以啊，这些绑带啊、锁扣啊，其实都会做的蛮精致的，让大家使用起来都有一种啊。 很满足，很开心的一个感觉。好，这一个穹顶呢，真的是一个非常高大的穹顶哦，至少是二点四米这样子的一个高度。嗯，所以在里面呢，其实完全是不会有压迫感的，因为真的离这一个屋顶非常的高，手这个阿润在的手拼命的往上升，也不会摸到顶的。嗯、这个就是 T P U 门。 TPU 的部分呢，大概是有三分之二这样子的一个高度啊，所以看出去呢，其实那个透光呢，哈，清晰度呢是非常好的、哦，嗯，所以马路把这些纱网的部分呢，都全部打开的话啊，其实整个通风的状况会非常理想哦。所以这个六角天幕呢，其实它也配备了这个六角的这个地布啊，所以可以把地布啊，所有的门帘都装上。 或者是通过这些连接键呐、啊，把它哦，对，这些接口的部分可能就是用来衔接那个连接键的，对，用连接键的方式呢，可以连到这个大号跟这个中号的竖开贴膜。嗯，好，所以整体来说呢，给我感觉，嗯，这个六角贴膜是没有让阿润才失望的哦，它的整个感觉呢是非常非常的高大的，嗯。 好，接下来呢就是要想一想，要怎么把它收纳起来。好，今天的哦，今天的这一个介绍就到这里哦。这里是阿润才的频道，为你带来的这个录音用品的开箱。今天开箱的是这个挪克的这个六角天幕。好，就做到这里了 OK，拜拜。 哦，再我们让我们来好好看看这个袋子吧。嗯，其实它跟那个屋吉石山呢是差不多一样哦，但是它这里呢就多了一个绑带，看到吗？有两个绑带可以把这个收纳的更小。然、哦、后这里呢是写什么呢？Nock Nature High Club b o e Hexagon，就是这一个六角天幕喽。哦，好喘啊。 好，oh, 大家喜欢我的这个频道的话，记得订阅、留言、分享、点赞哦！这里是阿润才的生活为你带来的露营用品开箱，拜拜。